K63模机械键盘，创新一把键紧凑型设计，携带便携，双色2次注塑键帽，耐磨不打油，手感细腻。多模式连接方式：蓝牙、无线、有线连接。蓝牙连接方式：首先按下 F+1，指示灯闪烁不同颜色，打开蓝牙设备，选择 K6KB 5.0连接，连接成功即可操作使用，可台式使用，也可连接移动设备哦。多种轴体可选，让工作、游戏都顺心如意。各拔轴配置，轻松更换想要的轴体。使用拔轴器拔出轴体，替换想要的轴体。插入的时候要注意铜片对准轴孔哦。3色选择，满足各种场景需求：微光、水绿、蜜蜂、